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游戏进行时，我是小水。大家好，我是七号。我今天特别特别的开心，因为我们的七仔呢又再一次的出山了，而且第一期节目就是跟我一起哦，我好开心。是这样，平时大家都拉不来我，就是唯独你拉来了。哎呀，行，你刚刚在下面说的那句话，我爱护小杯嘛。啊，谢谢七号这么说，刚刚他可不是这么说。当然在节目当中呢，我就先不说了，毕竟他给了我一些啊小小的薄面呢，我就收下了。而今天呢，却说实在的，我真的挺开心的，因为七号有好长一段时间呢没有和我们节目好多朋友见面，相信有很多人都非常想念你。嗯，还好，其实我在我的节目里头经常把自己的声音露出来。那露脸吗？用一个拳头当成自己的脸，虚拟的形象。现在就又开始走那个之前的那种路线了，虚拟路线，对不对？对，想当年啊，想当年我们两个也是走的这样的路线，是吗？过去的事情就不要再说。对，那今天呢，我跟这个七号呢，给大家带来这期节目也和以往呢有很大的不同。那大家都知道，这个七号呢非常非常喜欢这种格斗类的游戏，今天他就要在我们节目当中大展拳脚。是，今天带来《炫斗之王》的小小的表演。这不叫小小的表演，刚刚呢我也看到你确实很厉害。那我本来想和这个七号呢一起，但是因为没有其他的原因，我就算了吧，还是让这个七号呢给大家带来。来，我们先进游戏看看。好的，这就是《炫斗之王》这款游戏的主界面，然后我们直接开始。直接就开始了。来，快速，我已经摩拳擦掌，迫不及待。哎，其实我觉得这个七号，你应该跟他这个去说一说，这里边那几个人物都是什么样的？这个游戏就剧情来说，几个主要的人物是这个红色的家伙，和这个蓝色的家伙，一个使用火的力量，一个使用电的力量，然后他们各自是一个相反的阵营。是帅男吗？还算吧，回头我可以选一下。哎，那你选的这个人呢？我选的是一个拳师。你选这个人让我想到谁？你猜？想到谁了？三国杀里边那个黄盖是这样吗？对。好的，那直接开始了。我这个人有个坏毛病，打的时候是不能说话的。好，那我来说。哎，对面的这个人好奇怪啊，长得有点像那个八神，有点这样的味道，是吧？哇！别乱动，小朋友。确实，我觉得看这种游戏呢，就真的不能够说话，因为有的时候你这个节奏一被打乱，你就不行了。有点。是不是你要格斗游戏？因为它没有像什么补刀啊，或者采矿啊等等这种间隙的机会，几乎每一个瞬间你都要想下一步要做什么。对。哎，不知道这个游戏大招有没有连续？风神。我觉得真的太厉害了，哎呦 ，Q 他了，隐藏超帅，这个人不太厉害。Winner， 现在可能因为玩这个游戏的人还不算特别的多，对，有的时候匹配对手要看运气。哎，不过我觉得打这个游戏，其实有的时候是需要有点这个小配合，自己这个招式上的小配合。不，就传上的连续技。对，可以介绍一下。基本的连续技就是轻拳或者重拳接前轻拳，再接一个升龙按脚，叫雷厉风行。雷厉风行，然后再可以接一个寸击。这有攒气说吗？有。KO。哇，那你是完胜啊！我觉得换一个对手。这个游戏就是打赢之后，你可以选择继续跟这个对手来打，但是也可以换人，因为我觉得他不赢。哎，3v3的模式就是你可以选三个人，对不对？是的。然后呢，你选完三个人就是一个接一个的往上走，对吧？就有点车轮战接力的，对。是的。真好。刚刚用过这个家伙就排在第二吧。好。玄武。这个人是谁啊？玄武是一个壮汉，其实也是一名拳师，但是相对来说他的格斗技巧更类似于一种摔技，或者说是摔跤。其实我觉得有的时候吧，是在选人方面有一定的说法哈，要满足我们的审美，对不对？
这样我肯定是选女生，因为女生的技能都比较，我觉得相对于比较炫一点，然后远距离的比较多一点，我就受不了这种近距离。你还想起来？这是神奇小哇！哎，像他就是属于这种近距离的，就是这种近身的，是吧？他就没有这个气功一说，是吗？对。就光是拳脚，哇，好厉害！但是在格斗游戏里头，这种抓头的技能呢，就是被迫可以让你必须得跟我做进行选择，因为你原地老老实实的进行防守的话，哦、我是可以破除你的破坏你的防御。对。哦。哎，那你本身比较喜欢？哎，这个是我们另外一个主角吧？就是用火的。哇。老实点。来了。再抓一下。不来的，你太厉害了吧你！好，还能打出一套连续技，已经不错了。哇，有点凶。哇，他剩一滴血就把你直接给撂倒。嗯、西瓜太郎这名起的真有意思，我应该叫樱桃小丸子。玄武虽然说是一个看似比较凶狠的大汉，但是在剧情里头，其实他收养了很多孤儿，也是因为。